体会人间冷暖，看尽世间百态。欢迎您收听人生语录。一提到老年人，我们首先想到的就是体力下降、记忆力衰退。在《论语·为政篇》，孔子这样说道：“吾十有五而志于学，30而立，40而不惑，50而知天命，60而耳顺，70而从心所欲，不逾矩。”对于人在不同阶段的不同状态，孔子进行了阐释。但是，不知道是否是因为古人的寿命普遍都比较短的缘故，孔子的论述只截止到了70岁，而他自己也在72岁的时候离开人世。然而，在现实生活中，有一些老年人打破了这种刻板印象，展现出了令人惊叹的生活状态，可谓妥妥的人生赢家。如果你能够活到75岁，并且还能够做到以下3件事，那么你就是人生的赢家。第一件事，保持思维逻辑清晰，能够独立生活。心理学家认为，在人步入老年阶段后，身体的各方面机能都在下降，体力、记忆力一日不如一日。埃里克森表示，在这个阶段，人们所面临的最大挑战就是来自于身体健康。数据显示，中国有超过1.8亿的老年人都患有慢性病，而患有一种及多种慢性病的老人所占比例竟然高达75%。换言之，绝大多数的老年人都在和疾病做斗争。在他们之中，情况稍微好一些的，可能平时没有什么明显的不舒服，只是在做一些体力劳动的时候会感觉有些吃力。情况差一点的，可能就会需要他人来帮助自己照顾生活，更严重的可能完全丧失自理能力。在老年疾病中，有一种比较常见的病叫做阿尔茨海默病。在老年人得上这种病后，可能会出现认知障碍、记忆错乱，连自己最亲近的人可能都不认识。这是比较严重的一种情况，得了这种病的老人身边基本上离不开人。而对于绝大多数老人来说，他们面临的更多的可能是记忆力衰退、反应变慢、逻辑思维能力变差等问题。其实，这些问题都会给老年人的生活带来很大的影响。很多老人完全丧失了独立生活的能力，他们必须靠子女照顾，自己觉得很难受，子女也会发出很多怨言。如果在75岁之后还能够保持思维逻辑清晰，并且能够独立生活，那么老年人的生活质量至少是有保障的。我曾经在一篇文章里看到过一位女翻译家的故事，已经是90多岁高龄的她，仍然坚持独立生活，并仍然在继续自己的翻译工作。在不大的房子里堆满了她的手稿，她还专门学习了电脑，和时代依然保持着联系。这位女翻译家的故事给了我很大触动。她用自己的故事告诉我们，即使步入老年，人的生活仍然可以同样精彩，这比那些需要子女照顾，在子女身上寻找寄托的老人要幸福很多。因为无论是身体还是心理，他都是独立的。因此，在年轻的时候，人们一定不能抱有侥幸心理，肆意挥霍健康。要注意保持运动的习惯，生活要有节制，不要等到老年躺在床上需要他人照顾的时候才感到后悔。同时，即便步入老年，也一定要保持思考和学习的习惯。与其躺在床上刷短视频，不如多看看书，保持阅读的习惯，让自己的脑子保持运转，这样就不容易出现逻辑思维混乱的问题。第二件事，保持乐观的心态。75岁其实是一个很敏感的年纪，在60多岁的时候，绝大多数老年人都能够保持一个乐观的心态，认为自己可以活到人类的平均寿命。然而，一旦进入75岁，离平均寿命越来越近，人们对死亡的恐惧也会加重。毕竟，能够活到90岁的老人只是比较少的一部分。
到了75岁这个年纪，老年人所剩的时光就已经可以看到尽头。埃里克森提出，在65岁以后，人就步入了成熟期，也就是我们所说的老年时期。在这个时期，由于身体各方面机能的下降以及死亡的临近，可能很多人都会出现一种绝望的心理。对此，埃里克森表示，在这个时期，人们的任务就是调整自己这种绝望的心态，以一种更加超然的态度去面对生活。因此，面对疾病，面对死亡，老年人应该学会调整自己的心态，不要每天都生活在战战兢兢之中，这样只会更加影响长寿。心理学家认为，积极的心理暗示对人来说非常重要。如果一个人总是担惊受怕，害怕一些还没有发生的事情，那么这件事发生的概率就会大大增加。这就是我们常说的怕什么来什么。但是如果一个人总是给予自己积极的心理暗示，那么他的心态也会更加乐观。在这种情况下，生活总会给你带来意想不到的惊喜。第三件事，有一个自己的爱好。随着互联网的普及，越来越多人成了手机一族。年轻人如此，很多老年人也是如此。有的老年人和年轻人一样，喜欢躺在床上看手机，一躺就是一整天。还有一些老人，他们无所事事，喜欢每天和邻里街坊聊八卦。对很多老人来说，这可能是一种放松方式，但是时间久了就会发现，总是躺着看手机不仅会影响健康，还会让人感到空虚和无聊。而小区和村子里的八卦，说来说去也都是同样的话题，这些可能会给他们带来短暂的快乐，但是却很容易消失。因此，老年人应该培养一个爱好，建立一个属于自己的精神世界。在心理学领域中，有一个概念叫做心流。在这种状态下，人会处于一种忘我的状态，忘掉烦恼，忘掉时间，完全集中在手里所做的事情上。进入这种状态会让人感到特别充实，同时也特别愉悦。就像那个女翻译家一样，直到90岁，她仍然坚持翻译，这不仅是她的工作，更是她的爱好，她的精神寄托。和其他老人相比，他的精神世界更加丰富，或许他的年纪已经老了，但是他的心却是永远年轻的。总而言之，人们到了75岁，不仅要面对身体上所带来的挑战，还要克服心理上的障碍。在面对身体上所出现的问题时，我们应养成一个良好的生活习惯，加强自己脑部思维的锻炼，多做一些运动，注意饮食，以及保持充足的睡眠。在面对心理上的问题时，我们应该保持乐观的心态，经常给予自己一些积极的心理暗示。除此，还应培养一个兴趣爱好，来满足自己的精神生活。倘若你活过了75岁，并且还做到了以上3件事，那么你就是人生最大的赢家了。最后，无论年龄如何，我们都应该珍惜每一天，活出自己的精彩。感谢您的收听，下期再会。